一句对白，记起曾经的自己。超自然現象で一番幸せな瞬間は愛が始まる瞬間なんです。ファーストキスって最高。言猶在耳，因为刻骨铭心。啱咪啱咯，正如啲飞蛾咁，明知会受伤都会跑埋啲火洞。想不到为什么一睁开眼你就不是我的了。2月9日起，爱你不爱你，7个故事记起每句爱情回忆。